사회협곡의 오신것을 환영합니다. 可爱喵亲叔叔搁这认亲，什么认亲？ Minion 생성까지 30초 남았습니다. 来吧，粉丝们！ 来了，可爱喵！来晚了呀，这都。 미니언들이 생성되었습니다. 能不能准时点下回，你们啊？我都来的这么早，这么准时。 刷屏啊！我们直播间的文化就是不能刷屏。维恩佩露露，小猫佩金克斯，想跟我干？来吧你！ 升个二，我也想玩兰博，那红温还给加成，你瞅这招我的，你们看着呗，这是没有红怒的，这是就是一级的 Q。 你说这给我烫的！我不管啊，我得换你。操！哎，漂亮，小兵，操！远程小兵，漂亮，漂亮，远程小兵，我给你记一功，我又给你记一功啊，漂亮。 让你狂还不走，换了那咱就血赚，真是没换可老难受了。死了，漂亮！一下回个血啥的。 我一 A Q 平 A 平 A， 这蓝波我都不敢跟他硬打，我硬打我都打不过他。现在这个红怒太吓人，红温。 对不起，还不行吗？你在这说你妈呢？敲个敲切。 等个六吧。哎，兰博是不是现在上榜了？兰博下版本就得学。
실수에서 배우는 법이지. 마상 승6 아, 타 메유 산. 别让他耗我们血耗太多，留点蓝，这波能平 A 补就平 A 补。我看啊，我一套是70加80 2 8 1 16 15 150加100 250 250，这点蓝打一套不够用，250打一套我得要290。刚才车不能用，不能用技能补了，用技能补蓝不够了。290再加30，再整一套。哇，他护臂了，护臂应该没啥问题。但他有鞋，嗯，我最好等个300多能杀他。但他这位置可不太好杀。哎，他的护甲啊，因为被我打了，我这护甲怎么还带变的呢？这样吧，我先搞影魔刀出来，算半天回城，那都崩喇叭，那咋整啊？无所谓的嘛，一会儿控个小波线，反正我们六里就这一套。来峡谷查个眼。내여정은이제시작이야。这把我们还是得充当一个前排的角色啊。那福爷哥，哎呀，跟那冰机这都收割的，前排就得我们来当。回血呀，一换一还行。刚才这波我们就得先杀凯隐，先杀兰博，他不一定能杀得掉。兰博有护甲，凯隐没有护甲，而且我们出的影魔刀。为啥不眼泪呢？你对线压力大还出眼泪啊？你精神病吗？모든상황에대비해。慢点出啊，就不着急，这玩意儿又不着急合，主要就是推线儿，蓝别费的太多了。他们家亏，
시험해볼까? 开眼抓我还死一回。 他这是能看见我呀！我要观察一下这个凯隐，不能让他在这打峡谷，知道吧？峡谷先锋不能给他，啊，这有眼。那兰博有船啊！ 别搞啊！试试看能不能打得过啊，差不太多。不要让他传，这波千万不能让他传。要让他把传送放在上路，没关系，那凯也来吧，他准备打峡谷就行。 开来没用，抓不死我。好，让他把传送交上路，知道吧？走一走。 这波回家，把这斗兰剑卖了，出个皮牌。哇哦！吃了我一层塔皮，还行吧。 快点放！一会儿塔皮都吃不到了，不赶紧来上路放。布甲鞋。 还好兰博有一个点挺好的，就是他只要耗血，他就必定会退线。733。为什么我们家中单才9级呀？ 这波我可能要会被人抓，我们往右边走啊！不着急啊，我闪现没事。
死一个打野，我们家也死个打野，好，不急，哎，冰击，打一下这个维音，没关系，我影魔刀。回家了，来个三下，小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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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给大了，可以，我们小龙巴巴嘎，我靠，我真的是你把他杀了，进他身。霸过去，漂亮。西维克多，这咋不杀维恩呢？这福爷哥。哎呦我，漂亮。这福爷哥玩的不行啊，出什么破三项啊，我天，什么出装，我要是这福爷哥，我刚才把他们全杀了，维恩1000块钱呢，维恩，我天哪，这好奇怪啊，포탑을파괴했습니다모든상황에대비해这黑子的漂亮，射得真远呢，金克斯我们先来一个水银海，真狼啊，烤鸟蛋这兰博收了好几波兵，我一波兵没收着，福爷哥为啥不放大呀？我怎么了还不行吗？더어려운일없어아군이당했습니다아군이당했습니다
别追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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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追了！그게전부냐？我上塔拔了，你俩打不过那维恩，不要再追了。我上塔拔了。我们家没有金克斯，打不过对面。精神病瞎了。난언제나최고지56秒有小龙，我们先把上路推一下啊。我看看这把出点啥呢，我直接掏黑切吧，我大影魔刀没必要升。就跟有毛病一样，你说你个 AD 去跟 AP 点啥呀？辅助都没上身就要白丢龙，像精神病似的，纯是有病，真的。你跟我来啊，那没办法，那啊。不行就先干他，不行打不死，上 AD 身。哎，其实俺俩打小龙就好了，不掉血，他15级呀、啊，中单维克托压我们家冰姬压3级，我天哪！推一下子，我们从右边包抄维克托啊，这边他没有沙漏了，让他在中路晃，3、2、1出来。这人上不去他们。维克托死了，能把中推了，中没推掉。金克斯小带。他是个傻逼，他还带你呢，没有他我们家龙都他丢不了，像个精神病似的蠢驴，还带你，我都不爱骂他，打到白金快钻石那放技能准点的不很正常吗？后面，小心，我来中。哎，这个维克托，我们别让他回家啊！来，我们挡着他，别急。
丢视野了，他有钉。我要大影魔刀能打过他，小影魔刀不行，伤害太高了。而且他有沙漏，我们打不动，差一点飞切。我不跟他打好了，我不可能打得过他，应该，我就应该在那草丛里边，他打我我就跑，他不打我我就在那晃，我不让他回家。让我们家人推中，来，上路兰博开上。这还非得跑一下子啊，盯一手上路推呀、那你们打吧，我不打了，我没有大了，我决定把上路推了。포탑이파괴되었습니다小龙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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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需要一个钉啊！这波得要钉。这把出血量装备一点用都没有，没有一点用，直接来他一手钉。这把怎么的呢？这把就春哥。大影魔刀加上魔切、黑切三项，就这样，不出血量装备，就是出单纯的就出抗性和攻击力。我希望你不要再去找那维克托去单挑了。必定往里滋了，我们往后点。哎，漂亮！小龙，小龙，小龙，先把龙打了，对。走了，这地形不好，不打了。大龙。大龙坑里边没视野，谁的传送啊？哎我靠，你要传你不早放屁。人家跑了我盯，那我哪知道他往哪跑啊，我又没有技能了。这龙丢的属于正常，丢丢吧。看来我还不能去开维恩了，我还得去打他们家维克托。哎，懒得你打了。
예蓝博已经很久没有更新过装备了啊，我们大影魔刀差他100块钱，死的也太快了，维恩自己往上送可以啊，要不先春哥得了，我再攒600块钱，可能这要不太难打了，我们没有前排顶了，胖子的，哎呀我操，天高地应该掉了，不知道能不能被一波，还好不会被一波，没事，这影魔刀不要了吧，换个春哥，他们家这维克托尔属实是太狠了，伤害有点高，没事啊，等着金克斯复活，我们在金克斯复活之前不要死人啊，不要死人，出去干嘛，哎我操，我这回还打不死你了，我的天哪，我和他打字沟通呢，我哪会打字跟他沟通，能顶着不，还行，顶着了，一波你也没办法，傻逼呀、啊！那明知道金克斯死了，还他妈往右边走，你这不是傻逼是啥？你这有的时候真是没办法，这帮人脑子有问题。纯是脑子有问题。还行，基地没爆炸。你点你妈的，你点啥？我能给抓了呀？
你觉得我能跟像你们一样就蠢成这个样子，让人给抓死？我这个位置上哪死呢？他们从哪个地方抓我？还他妈给我点信号，我都没给你们点信号呢，还给我点信号？你以为谁都像你们一样傻呢？这个位置，你跟兰博打架，你一个 R 全给你烫了。哎，不行不行，远古龙给我斩了。Nice， 能不能一波？能一波应该，差不多。这波对面薛飞是有点抓了。有的时候气死个人，干点信号还往上走。